大家好，欢迎来到崩开箱。今天我们要来帮大家开箱收纳所有卡片轻松带着走的颈挂开窗识别证套宝可梦。每天通勤的上班族是否需要携带工作识别证、悠游卡、信用卡？往往在赶时间的时候，拿出放在皮夹或是包包的卡片容易掉落遗失，搞得手忙脚乱。而市面上的识别证套放入两张以上的感应功能卡片，又会有互相干扰的问题。蹦客推出的颈挂开窗识别证套，拥有双面的收纳空间，正反两面都能放入卡片，正面可以放入工作识别证，背面可以放入名片、悠游卡或是信用卡。附有防磁片的颈挂开窗识别证套，能有效的阻隔前后卡片的干扰，让你正反两面都能感应，一个识别证套就能拥有两种卡片的感应功能。今天的崩开箱，就让我们来为大家介绍这方便又实用的颈挂开窗识别证套吧。包装的正面能清楚地看见产品的款式及颜色，左下角有爆炸图展示前后卡片以及防磁片的位置关系，背面的上方拥有简单的图示说明，介绍卡片的放置以及颈挂绳的拆装，中间呢拥有产品的英文名称以及产品特色的说明。扫描下方的 QR Code 可以看见产品的介绍影片，另外在下方还可以看到宝可梦的正版授权防伪贴，打开包装就能看见我们的颈挂开窗识别证套。而这次介绍的是宝可梦版本，是不是非常的可爱呢？那我们来包装里面呢，就可以看见我们的颈挂开窗识别证套，那下方呢有附一片防磁片以及我们的颈挂绳。首先，识别证套的正面拥有透明窗，能够放入你的工作识别证，只要将透明窗拆下，就能顺利的将识别证安装进去。那我们的防磁片是放在我们识别证套背面的开口里面。背面就是收纳名片或是其他卡片的空间，开口的地方设计成微笑造型，让你方便放入以及拿取卡片，卡片也不会轻易的跑出来。经过我们的实测，背面的空间能够收纳两张信用卡或是五张的名片，给大家做一个参考。识别证套的上方拥有吊挂孔，能够搭配蹦客的颈挂吊绳做使用。透过颈挂绳上的调节扣，能够调整长度，让每个人在最适合自己的长度下做使用。另外，颈挂绳上的豆扣有卡比兽、皮卡丘以及伊布三种角色，还可以另外加购其他的角色豆扣做搭配。想要知道有哪些角色吗？赶快点击影片下方的连结，到蹦客的官网看看有哪些可爱的角色等着你吧。以上就是这次的蹦开箱，有任何的问题或建议，请留言告诉我们。我们下次见，拜拜。Bone makes you different.